早餐吃，小鬼。我们点了又食盐，然后配叉烧，可是他做错了，所以他就补我们一个叉烧。然后这个沾面是柚子心沾面，然后我配鸡胸。然后他又做错，对，他又做错，又补我们鸡肉，所以我们有很丰盛的一餐。谢谢。他喜欢这一种的辣的，一般的辣，因为他这个。哦，所以这个辣也是 OK。对，本店的辣，他选新口，但是鲜什么？是新口。嗯嗯，我喜欢这个面，很 Q。这个你点不？嗯，真的是一点点，一点点辣。你要吃看看吗？我跟你换。好喝。嗯，好好吃啊。那面看起来就好。嗯，偏冷。然后酱是热，酱也还好，它整个吃起来就凉凉。它的汤面是咸，然后如果要换粗的就要加钱。沾面的面条是粗的，就不用加钱。计划通。嗯，店里的日本人好像都还是点。汤的，没有很简单。嗯，嗯，很香哎。好肥的汤，鸡肉好像还比较好吃。对吧？很好喝。太强的感觉哦 ！Oh my god！ 我觉得我们这个地方好像有点像那个日本的那个什么。咬下去，牛肉香气直接喷出，那气质狂流哎，好扯哦！每咬一口，那个气质就会喷出来。炸香菇好好吃哦。嗯嗯，算是很高级的汉堡，但很好吃。太油了 ，Call Yuki。Yuki， 来吃章鱼烧。以前在好像元素那边有一间路边摊，结果他现在都改成居酒屋形态了。终于来了的超级酒，应该有二三十。
本的当时消费很湿润。不要烦，你要进去吗？想死吗？你这个刘海，你敢进去吗？接下来来吃鸡碗水餐。听说它有一个蟹黄很厉害，我看看在哪里哦。这个，对，看起来超好吃吧？我要吃这个，我要吃蟹味噌甲螺烧。这是海鲜。还有生鱼片，太好了，有中文菜单。哇，可以搞到，全部都要自己烤。哇，这个还有毛哎，我最期待的蟹膏。哇，很好吃的感觉。还给大家。这碗我自由是吧？很新鲜。好可怕哦！好可怕哦！